Liuzhou, a city in the lush region of Guangxi in South China, has found a way to balance the conservation of its ancient trees and the development of its tourism industry. The city has documented each of its ancient trees and applied scientific methods to restore their health. It has also built ancient tree parks and developed ecotourism around them. 柳州市柳湖公园的话，它其实是作为全国的一个重点公园的。它始建于是1906年，在建园之初，它就种下了很多树木，然后一直到现在的话，都已经长成了有记录的一些古树名木。关于古树名木的养护的话，我们会每个月都会对它进行一个全园范围内的古树名木的一个检查。然后我们在日常的话，我们还会通过高空车去对我们一些枯枝、干枝去进行修剪。然后第3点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复壮的一个施肥措施，那就是集中在我们每年的春季以及秋季，这样的话就可以让这些树的根须可以吸收到更好的营养。我们黄江村呢，现在有的这些百年古树呢，一共是有100多棵，然后树龄最长的呢，就是550年的这一个龙眼树。基本上呢，这100多棵的这些古树，我们村里面已经全部都把它们保护起来了的。整个村的这一个对古树保护这个氛围就特别的好，像房前屋后的这些古树呀，村民们呢不会说在建房或者是修路的时候会对它进行这一个砍伐或者是移栽。我们现在这一个村呢就是一个旅游村了，我们村里面呢就是做民宿、做农庄，还有租旅游单车。也是以生态优先的这个来发展工业，优良的生态环境也促进了我们这个城市的经济发展。